大家好，本章内容主要讲解 Net Dimix 的基本操作，左键双击 Net Dimix 图标可打开 Net Dimix 测量程序，在该对话框中可以新建和打开工作区。该对话框中分三部分，第一部分为新进的工作区，第二部分为已建工作区的路径，第三部分为当前工作区的相关信息。当新建工作区时，一定要先进行测量单位的设置，单位分公制、毫米或者是英寸，在文件名中对该工作区进行命名，新建工作区。Net Dimix 测量软件有标题栏、菜单栏和相关的工具条，由左边显示区和右边显示区，移动鼠标在左右显示区的边界处，当显示为该图标时，按下鼠标左键可对左右显示区的显示范围进行调整。左边显示区可显示的内容有节点程序、模型管理、Dimix程序和测量结果，在此选择相关的显示内容，可在左边显示区进行切换显示，右边显示区可显示 CAD 测量结果和测量报告，选择需要显示的相关内容，可在右边显示区进行切换显示。该软件也可将菜单中的相关功能通过工具条显示出来。也可将想隐藏的工具条进行隐藏。软件界面还显示有当前坐标系下的坐标值、测量单位、显示的角度方式、工作平面和是否进行测修半径补偿的相关信息，也可显示坐标系，在此可以设置脱机和连机。本次讲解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